当初的枪，跟那个灯，哎呀呀，望远镜，那谁放的？哪一滴这么鸟蛋，鸟蛋，不错，看着是炮弹，当初的炮弹。嗯，那小手猎手哎，啊，所以有意思说是枪里面，葡萄牙的铜币啊，红币，以前葡萄牙当初这个船捞上来的时候，这是已经腐蚀掉了，肯定，不然很大啊。Oh my god！这个是 treasure，死了，标本当初的钱，啊，他们用这个来代表钱，这是真的乌龟。葡萄牙人留下来的。